大家好，我是小溪。今天我用一个土豆和3个鸡蛋给大家分享一个非常好吃的美食。首先我们准备一个土豆，把它清洗干净，然后把它去皮。去皮后用擦丝器把它擦成细丝。擦好之后，往土豆丝里面加入清水，把它浸泡5分钟。用清水浸泡呢，可以把土豆丝表面的淀粉去掉。泡好之后呢，把它捞出来控干水分，然后放进一个大碗里面。这会儿我们往土豆丝里面打入3个鸡蛋。用筷子把它搅拌均匀，拌匀之后，往里面加入1勺食盐，适量的胡椒粉，再次把它搅拌均匀。现在我们来准备1小把韭菜，把它切成韭菜末。韭菜的香味呢非常的独特，我们在制作美食的时候可以适量放一点增香。切好放进土豆丝里面，然后往土豆丝里面分多次少量的加入面粉，边加边搅拌。如果一次加多了，面粉会粘在一起，变成小疙瘩。搅拌起来呢，就不会特别的均匀。把它搅拌成像这种粘稠的状态就可以。下面我们开小火，把锅烧热，加入一点点玉米油，不用太多，然后把它刷均匀。使整个锅底都沾上油。烧油之后，把土豆丝面糊慢慢倒进来。这会儿我们一定要快速的将它摊均匀，如果太厚重的话，口感会不好。把它摊得轻薄一些。摊匀以后，盖上盖子，小火焖4分钟。这会儿我们可以看到土豆丝的表面已经定型。现在我们在它的表面也刷上1层玉米油。这样做呢，可以有效的锁住它的水分，吃的时候口感会更加的鲜嫩，不会发干。然后我们再给它翻个面，盖上盖子，继续开小火焖4分钟。时间到，我们来看一下。现在2面都已经烙好了。接下来我们在它的表面刷上1层番茄酱。番茄酱是土豆的灵魂，搭配起来非常的好吃。把它刷均匀，然后撒上一点熟芝麻增香。现在我们把它盛出来，把它切成自己喜欢的形状就可以开吃啦。我们来看一下，这样做出来的土豆小饼表皮非常的酥脆，但是里边的口感是非常的鲜嫩，里面带着满满的韭菜和鸡蛋的香味儿，吃起来非常的香。拿它来当早餐配上稀饭是非常的不错。不喜欢吃早餐的宝宝也可以试试这样做。做法和用料也是非常的简单，如果你喜欢的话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
喜欢我的视频记得点赞、关注、留言、转发哦。点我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美食视频，我每天都会发布不一样的美食视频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